把猪肉炸得金黄，一刀切下，看得到饱满肉汁。炸猪排还要哦。手掌大的金黄色猪排切成好几块，搭上三样菜，配上白饭，澎湃的外观让人忍不住口水直流。来，现在一个大猪排加两包蛋的，好了。用餐时间，店里人潮满满满，想要吃新竹这家爆量猪排，还得先排队。来过两次了，感觉他便当怎么样？不错吃啊，肉爆菜啊，菜好。比一比，同样都不到百元的猪排便当，一般猪排通常肉都很薄，但新竹这家猪排便当猪排量多到满出来。以地区来分，在台北两主菜两样青菜就要170元，这样比起来，新竹 CP 值比较高。基本上都是这样子的，薄利多销嘛，两个人在做一个量。也难怪有网友开玩笑的问老板，可不可以猪排量砍半，算我一个猪排便当70元，不然吃到太撑了不舒服。但看看新竹猪排似乎都走大分量，95元的猪排摆盘日式分量一样很足，铜板价的爆量美食让不少顾客觉得好划算。三立新闻张浩怡、叶伟香新竹报道。